他以为是什么。我操！这个枪瞄具是不是有毛病啊？我这个枪瞄具好像有毛病，我再仔细看一下。果然这个枪没有那个中间的准星。Discover your breakpoint, October 4. 对了，要去的那个地方在这儿，什么？琉璃派应该就是这儿。差点把自己卡了。等一下，下边有持枪的人，不确定什么情况。This bunch sure ain't soldiers. Must be the outcasts. Did your buddies do anything to provoke it? Any progress? No. 这边又像。They're just minding their own business. 这可能就是另外一个阵营。我们跟他们的阵营可能也有东西可以解锁。我是我发现我腿上之前包扎那个地方，就咱们一开始玩的时候包扎那个地方一直没消失。我严重怀疑就是这个姐们儿，哎，对，就是这姐们儿，应该，这是个日本人，伊藤春日，哦，对，他这边也有战斗奖励，来，先看看跟他的剧情是怎么回事。What are you supposed to be, the brute squad? You must have seen my profile on a dating app. That must be it. Turn-ons were long walks on the beach and political assassinations, right? I'm trying to get in touch with the leader of the outcasts. Good for you.Sentinel's officially coming after the outcasts. I just figured he'd appreciate knowing about it. She knows. But I bet that felt good to get off your chest. Name's Haruhi Ito. How'd you and your people come to be out here? We were all proud employees of Skelltech. Till we had a falling out. Somebody's feelings get hurt? We found out about Project Deus and couldn't bear the thought of contributing to something that monstrous. Why not leave?That was what usually happened to people who disagreed with Skell. But we knew if we left, there'd be no one to stand in Skell's way, and Project Deus would be free to continue. But when we started causing problems for Skell, he hired Sentinel. We were lucky to make it out of the cities alive. That's why they call us the Outcasts. But we're here now, and we're gonna fight. You're a bunch of engineers. How do you expect to hold up against a trained force? It ain't easy.Especially since Sentinel instituted martial law. But we're tougher than we look, and there's nobody else. Look, Brute Squad, if you want to help out in the fight, you're more than welcome. But where the outcasts are concerned, I run the show. I've got my own people to worry about for now. But, seeing as our interests seem to align, I'll check in and lend a hand when I can. 新的派系任务可用。跟他看看有什么派系任务，支线任务就不管了。和伊藤春日交谈，军测试取消，看测试取消是啥，都给他触发出来了。支线任务我们回头再慢慢搞。I'm guessing you have a need for me. There's a war coming, and we're gonna need your help. You can save the manifesto, Haruhi. 这真是个 RPG, I don't need converting. I know you don't approve of everything we've done. Also, don't like the idea of a bunch of disgruntled tech specialists running around with guns. But my resources are limited.Speaking of resources, we need to start closing the gap, starting with a drone testing facility. Slowing down their development schedule wouldn't hurt. I'll clear out that workforce and see where that gets us. 我刚才升级了吧？再跟他触发另外一个。一会儿看看他的拆的战斗奖励都有啥。Brute Squad, did you mean what you said about needing friends? I did.We just got intel about a new shipment of weapons at some base in Oroa. The weapons are being sent to Liberty by boat. And you want me to hijack it and bring it back for your people? You should have quit while you were ahead. Hey, we aren't the real enemy. Right now, the enemy isn't even Project Deus. Sentinel is coming for all of us. We need weapons. 靠，有剧情选项？嗯，不是，只是挺身战斗，没什么不对。
You're right. Kicking Sentinel's ass is a priority. For that, I can use all the help I can get. We're in it now. Knowing what we do, there's no turning away. Those weapons are the only chance we've got at getting supplies and defending ourselves. What else do you know about the shipment? Not much. It's being loaded onto a boat and it's headed to Liberty. There's not much to go on, but it's all our contact could get. That's plenty. I can go find myself a Sentinel soldier for anything else. I'll grab the boat and meet you with the shipment. All right. 看一下他的战斗奖励都有啥。Is this what she thought it would be like? 等一下，这个派系任务好像不对。等一下，派系奖励是共享的吗？难道每个阵营？我还想着每一个是独立的呢，结果看来是共享的。好吧，看起来是共享。那也就是这么多东西嘛。哎呀，比想象的少了一点，不过也总比好。所以派系任务其实就是，他这些什么所谓的不同派系，其实都是一个派系。你把那个迫击炮旁边那个人先打掉，然后我过去给他关上。好了，可以干他了。注意啊，你旁边那地位置可能有人。关了。关闭。我去建筑物里边看一下。Nothing out here. Like you'd do anything if you did find someone. Inside, 两个，可能还有人。箱子，斯卡尔点数，外边有人。就你那个门外边应该有个人，听到他说话。前面直升机附近。干掉他！掩护一下，我把他尸体搬走。这是怎么知道的？看到别的尸体了。说，上楼吧，这边有个楼梯能上楼。实在不行的话，上这边的楼。迫击炮已经没了。你先上楼，我在下面掩护你。OK， 掩护我，我上来了。
找一个掩体好点的地方。我觉得可以跟他们放开打了，我先开第一枪。等一下，如果没惊动的话，还是一点一点来吧。那边楼上干掉三个，应该没报告我们的位置，报告有一个跑进去。有迫击炮，注意。直升机，注意有直升机的声音。头顶直升机。直升机打一下，直升机打一下 ，OK， 搞定。你别站在那个地方，你那个位置没办法那个没有回旋余地。比较空，你可以用你下边那一层做掩体，在我正下方。这边有一个打伤的，不要补他，我应该可以一会儿考虑审问他。你在哪儿的？OK， 你在下面，我在上面帮你看一下。Okay, don't hurt me. Don't hurt me. All right, I've told you everything I know.别下来，有点高，但是我没摔死。前面有人，干掉了，没事吧？情报算是拿到的吗？怎么样啊？好像不是必须要一定拿到这个情报，感觉的这意思。你在哪儿？哦，东边。你刚才那个东边之前有这个提示吗？还是你去拿了情报以后它又出来了？感觉好像之前没有这提示，是你拿情报问出来的吗？我们可能可以去找找。来吧，开。你觉得有必要把这地方搜刮完吗？每次我们都这么干。有个头盔，还有一个手枪，要不然搜完吧。反正这边车比较多。
应该那上边半部分我们还没搜呢。下回反正知道了，正面我这个职业是以后千万不要他妈的对枪。应该还有一个箱子，这是手枪，还有一个箱子在这个地方，在哎我怎么标不出来？在另外一边，就我们刚进来那个位置。这个建筑物这附近，这儿等一下，那个的话，我要整理一下装备。还是有四十级的枪出来了。你在哪儿？你刚刚开的车，你开船了？还有人在附近。我发现，等一下，这里边有个俘虏。救出来了，他就跑了，也没有任何其他表示。我们是打算怎么办？开船去吗？船不是在你这儿吗？我去炮手位吧。怎么了？我地图上标记的是这个位置，你看地图上往上边走。给你标一下这个地方，但是我们怎么过去？我们得从你现在右手那地方绕一圈过去。要不你让我来开船，我来开还是？对，从这边绕一圈，继续走，前面那个水洞的地方，然后朝右边绕一圈。转一下，
对，前面要过那些桥什么的，嗯。不是这儿，还得再往前走，离这边据点远一点，我感觉这边会被发现，或者我们看了下没人，你要不要考虑换那条船，好像速度快一点。开吧，这个船就是没武器。哦，有情况。我明天，我一会儿打完有点晚了，我可能打完这个直接去睡觉了。然后明天我再问你，那个这个东西是怎么回事？现在有点搞不太明白。发现吧，我们到在想那边那个小坡，而且说不定还能把我们打。注意，我们背后还有一个塔楼，好像。
你先观察一下周围情况，我到上边找个隐蔽的点，然后侦查一下。我到这灌木丛里边躲着，我拿无人机看一下。这边有巡逻队，外围也有巡逻队。反正从哪儿走都不是很好走。啊，目标完成。啊，就在这个船就在这儿，然后他现在让我们把船偷走，我找到了，应该就是这个船，这船上面有货物，看着，这就是它里边中间这个船，然后我们背后的塔上，我确定应该是有敌人的，因为上面已经看到弹药了，超出范围了。我们后边塔可能有敌人，可能没有。其实我们可以用后边这个塔对下边的人直接开火，或者直接进去也行。OK， 我刚才标错了，大概就这样。哎，这两个人出来了，可以把这两个先干掉。他们在外边应该不会。OK。对面的人你小心点，他们那视野应该从对面能直接看到我。我往前靠一点。我在这个地方再侦查一下。这边有这几个人就在这一块巡逻的，你能不能看住这块这几个人？我先靠到那边墙边。 OK， 我走了。几个人的路线有点重叠，还重叠的挺多。不行，我这边应该被发现了，也可能没有，可能没有。那个人进去了，那个人正好那时候进去了，最后应该没被发现。God's sake, remember to ID enemy positions clearly.我进去把里边那个解决一下。你刚才差点惊动一个，不过正好我进来。OK。等一下，有人发现尸体了。我把发现尸体的干掉了，问题应该不大，小心点。等一下，他们已经警戒了，里边有人质，他在跟另外一个人说话，可能不是警戒了，他只是语气比较冲，跟里边人刚才在说话。有，行了，现在他们怀疑了。我靠，有一个民兵在这儿，我方的。他拿着枪的，我方的一个民兵在这儿。有个重甲，我靠，这民兵开火了。操，这边居然有这种情况，
有个民兵。你小心点，我进碉堡看看。出来了，这人要出来，两个。背后还有。碉堡里边人死了，我上碉堡二层给你提供掩护。操你妈，这个梯子！操，这个居然让我站在这儿！日你的这个碉堡给我开什么玩笑？我操，这个碉堡的反光！有一个那个加农炮，注意！我靠，两边都有加农炮，另外一边在打我，我操！我得下来。你怎么样？注意，两边都有加农炮。我过去先怼掉一个加农炮。我绕到这加农炮后面。这个已经坏了，这个，你刚才打掉了是吧？另外一边还有一个加农炮，然后应该就没什么别的威胁。这个民兵真恶心。好了，另外一个我打掉了。我把东西一捡，把船偷走就行了。我靠！啊，给我掉了个新的冲锋枪，一会儿换。啊，妈耶！真的是这个地方。其实要船在哪儿？哦，船在中间是吧？对，就是。不过真的是这个船吗？然后开到哪儿？把船开到南角站去。Okay. 你来给我标位置吧，我觉得到那个地方以后还会有下一步指示。我还以为多大个船，原来就是这船后边装了几个箱子。我靠！背后直升机，背后直升机！转过来，转过来，转过来，打他！转过来了，转过来了。好了，打下来了。操他妈！这岸上有好多无人车，我觉得我得离远一点。我估计到这个地方以后该有下一步。果然有下一步了吧？哦，对，下一步让我们开到他们那个据点了，就是我们找到他们那个领袖的地方。你再把那个地方标一下，我就直接开过去。最下面，这个岛的最下面，也不是最下面，就是他们那个营地的据点啊。对，我觉得这一路不知道会不会有东西追我们，我们还是悠着点。
河道这样的能出去吗？我先看一下路线。OK， 懂了。后边又有直升机追我们，不知道能不能追得上。感觉他的速度不如我，我不想在这地方跟他们打。他要是还追的话，我们到那边出了这个峡谷以后，然后到开阔的地方再跟他们打。他好像追不上了，越来越远了。应该追不上了，我看他放弃了。靠，还在追，不知道是不是同一家，后边还有一家。不过没事，我们到了友军的地方，应该会有人帮我们打的。是从这儿进去吧。我走对地方了吗？等一下，那直升机还是进来了。直升机想干啥呢？运回来了，然后呢？离开载具，任务完成，目标完成，离开载具，目标完成，然后去南角站那地方跟他对话，明白？OK， 我也触发剧情了。Ask and ye shall receive. I hope you weren't too inconvenienced. Not at all. Just another day in the brute squad.Really, this is... Thank you. Yeah, it's my pleasure. I mean, it was practically gift-wrapped. That's fitting. Yeah. So, what's his name? Your source. 我还挺喜欢这种支线，这不叫这派系任务，还有点剧情。Her. Oh. Sigrid.我们刚才看到那个跟雇佣兵吵架的就是他的内应，或者不是，除非我知道他，除非他做，如果他又瞒，我肯定知道，他知道这里边的风险。So she must have been prepared, and she must have felt it was worth it.我觉得，哎，这个支线，这个派系任务很好玩。I'll be around. 这个派系任务真的好玩，有剧情，还有这个各种这个，还有各种这个什么，各种就是战斗啊什么东西都有。然后里边还有内应，还有可能会遇到这个给你捣乱的叛军什么的。好。
这个我真吹爆！我看看战斗奖励有什么没？有什么解锁了没？哎，有战斗奖励解锁了。哦，一道解锁了一个那个眼镜和一个那个脸部涂装，然后下一个就是解锁那个皮肤 G28 了，领取奖励。你要跟他对话，然后领取奖励。OK。然后又给了我个技能点数。他们在这喊什么的？有敌人？然后达到战斗阶段一。他们应该是刚才那直升机还没警戒下来。然后战斗阶段二。哦。嗯，可以，不错。我喜欢他这个游戏的玩法。真的，我可以吹爆。不要理外边那些人，这帮人不知道哪地方出毛病。净水过滤，我把净水过滤点出来吧，这样的我可以在海水上边弄东西。OK。